今天我们来说说西藏农垦的故事，具体点说西藏农垦或者说军垦的历史，源自1952年8月1日在拉萨西郊洛堆林卡建立起来的西藏军区八一农场。1951年西藏和平解放后，面对供应紧张的局面，西藏军区决定开荒造田，在世界屋脊上建立起来第一个军垦农场，八一农场。1970年底，西藏军区生产建设部改制为西藏生产建设师，隶属西藏自治区，西藏军区双重领导。建设师成立后，原野马岗、达孜、朗卡子、林芝等五个农场被撤销，重组为江孜、沙南两个农场，仍实行部队建制。西藏生产建设师下辖沙南、江孜、雪巴、米林、易贡、察隅六个团场，以及林芝八一工程团、林芝毛纺厂、西藏皮革厂、农具厂等工厂。这张照片就是时任西藏军区政委谭冠三在自力更生的大生产运动中劳动的场景。八一农场建立后，谭冠三任农场第一任党委书记兼厂长。1985年12月6日，谭冠三将军与世长辞，遵从他的遗愿，他的骨灰被安葬在八一农场苹果园，也就是现在西藏职业技术学院院内。1960年4月8日，西藏军区生产部正式成立，揭开了西藏农垦新的一页。西藏军区广大官兵与内地支藏干部、藏族同胞一起，在雪域高原开荒生产，建立起了野马岗、林芝、米林等八个军垦农场，接管彭波农场，建立起了西藏第一个皮革厂。1961年和1965年，西藏军区又先后在易贡湖畔和号称西藏的江南的察隅地区建立了易贡、察隅两个农场。1964年，原地方经营的平措林等四个生产队划归彭波农场，彭波农场进行了第一次扩厂。1965年，扎木农建师在波密县成立，米林农场和察隅农场分别改制为米林农垦团和察隅农垦团，图为彭波农场。1965年，原地方所属在易贡沟内的三个农场移交西藏军区生产部，重组易贡农场。1966年5月，新疆生产建设兵团抽调3000多名骨干，组建新疆建设兵团西藏易贡五团，也就是俗称的易贡垦荒团，调入西藏，支援西藏农业生产建设。1969年10月至1970年7月，因西藏地形不利于大规模机械化作业，加上外部影响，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大部分调回新疆。在早期的西藏农垦建设大军中，大多是进藏部队专业军人、内地支藏干部以及西藏当地藏族同胞。上世纪50年代后期，大批技术人员和大中专毕业生来到西藏，成为了第一批进藏支边的青年。1965年9月，首批117名北京支边知青来到西藏高原，投入到西藏生产建设大军之中。继首批北京知青到达西藏以后，1966年9月，来自河南新乡、郑州、洛阳、开封、许昌、漯河等地，以及山东青岛、崂山等地的1800多名城镇知识青年离开城市，告别家乡，千里迢迢来到雪域高原，投入到开发边疆、建设农垦的伟大事业之中。他们的到来改变了西藏农垦队伍的结构，成为了西藏农垦事业的中坚力量，图为河南新乡知识青年前往西藏之前的合影。1966年7月11日，上海维伦粗梳毛纺织厂全体职工携带大小109台设备，整体搬迁至西藏林芝八一镇。9月9日，西藏历史上第一座现代化纺织厂西藏林芝毛纺厂建厂。1979年初，西藏生产建设师移交地方，改制为西藏自治区农垦局。1980年又改名为西藏自治区农垦厅。1985年底，西藏自治区农垦厅解散，西藏农垦34年的历史宣告终结。西藏知青除了1965年、1966年到达西藏的北京、山东、河南知青，还有1976年以后的江苏、天津、辽宁等地的下乡知青。到1980年，除少数人定居西藏外，大部分知青内调回城，
五，这些支边知识青年和内地技术人员继承和发扬了他们的开拓者们艰苦创业的精神，常年战斗在农牧生产第一线，像春蚕吐丝一样，把自己的青春年华和聪明才智毫无保留地献给了西藏的农垦事业，图为墨脱公路施工现场的女知青。五，除了主动要求投身农牧业第一线的内地支边知青，一些西藏本地知识青年藏二代们也积极投身到西藏生产建设事业之中，图为西藏彭波农场女拖拉机手加磊。五，向他们致敬。